这应该算是每一个铲屎官最痛苦的事情吧。100个铲屎官，估计有99个人都在讲自家的猫咪有多可爱，唯独对于这个猫砂臭气熏天的问题却只字不提。就拿我们家来说吧，家里5只猫，2天不打理猫砂盆，估计就堆积如山了。再没点科技与狠活，它味道绝对是臭气熏天。就是这个宠物除臭抑菌喷雾，已经测试了好几天了。药成分就是纯净水、复合生物酶、植物提取物，还有这个聚硫亚钾。为此，我还在网上专门搜索了一下，具有很好的杀菌功效，并且可以达到99.8%。瓶是400毫升，是在一个喷嘴，大概率用一段时间了。如果说你家里面也有猫猫狗狗的，真的可以体验一下，确实不错。天然植物提取，无毒无害，主打一个安全放心。我们常见的大肠杆菌、金黄色葡萄球菌等等常见的病菌，具有很好的抑制作用。即使自家的宠物舔舐也没问题，特别是对于这个氨气和硫化氢，具有很好的去除作用。本身像这种臭臭的便便，主要就是氨气和硫化氢，所以每次清理完猫砂之后，我都会反复的喷洒几回，特别适合像宠物店、宠物医院、犬舍、猫舍之类的大型的宠物环境，个人感觉还是不错的，所以说推荐给大家。植物萃取，强效抑菌，生物酶除臭，而且还是猫犬通用。不仅可以有效的杀菌，同时还可以分解臭味。实话实说，以前没有这东西的时候，每次我都是戴着口罩，不然那味道真的是太上头了。尤其是天气热的时候，经过发酵，那味道相信只有经历过的朋友才能体会。好东西，值得推荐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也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我的视频点个赞。